个牙是我亲手做的，漂亮吧？鸟六，恭喜，太猛了！冲锋，杀出一条血路，速战速决。黄金的天下，你挡不住冲锋了，杀出一条血路。抵挡不住了，司马昭不想多说。完美，拿下敌将首级，重重有赏。攻势太猛了，人工将军，别小看我们黄巾军。
兵固则气，兵固则强固在这儿。怎么都死了？攻势太猛了。江东豪杰特来助阵。你可要加入黄金军？别怕，主公，我会罩着你的。欺人太甚！再多的敌军也要死在这里！拿下敌将首级，重重有赏。把那群脸黑的都杀光！下场在这！攻势太猛了！鬼神曹子相，我好像也是黑脸。攻势太猛了！我们黄金兵下。我血见轩辕，咋了？你在找我？速战速决！成就大业，不是霸业。攻势太猛了，我先撤。看我鬼神曹子相！君不灭，君绝。小看你的话会后悔的，我先撤退。哦，完美。我们说好要并肩战斗，你不努力可要落后了啊。主公，我会罩着你的。
相乱，该我们出马了。太不好了，小看女人的话会后悔。太猛了，王天战斗的感觉，感受吧。战斗的感觉，感受吧。你所祈求的苍天早就不小看女人的话会后悔。抵挡不住了，太猛了，战斗的感觉感受吧。太猛了，反攻。大将军的气势见识一下。太猛了，天意黄天当立，黄天之道不会就此消亡。愿为主公效力。主公，你长得可真好看啊。喂，要不要和我切磋一下？这个、过来看看武器哈，开业大促销。太好了。英雄请说，朕喜养宫廷。不错，开始动手吧。请听我说，黄金之乱令平息战乱的少年主公一战成名，自此中原大地诸侯四起，各英雄纷争的时代即将来临。我们说好要并肩战斗的，你不努力可要落后了啊。
天气不错，风声有点大。我不同意。请说。将首级，重重有赏。铲除贼党！铲除贼党！别再打了！冲锋！杀出一条血路！看招！别再打了！小看女人的话，最后悔。小猴吧，见过主公。咋了？你在找我？过来看看武器哈，开业大促销，让人欣喜。成就大业，不是霸业。冲锋！别再打了！别再打了！冲锋！天下将乱，该我们出马了。小犬马吃劳。哈哈哈哈哈哈。
攻为守。成就大业，不是霸业。这下如何？看我鬼神曹子相，攻势太猛了！攻势太猛了！这下如何？可是我攻势太猛了，拿下敌将首级，重重有赏。在杀戮中，享受着片刻的宁静。吾乃长山赵子。这战斗的感觉，感受吧。抵挡不住了。江东豪杰特来助阵。混蛋！